大家好，我是 Floria， 今天为大家介绍大自然风景画方形画作 CATP 10044。海边的景象总是令人惊叹，尤其是波浪拍打着岸边岩石的瞬间，那一刻的美景不禁让人为大自然的力量和美丽所沉醉。眼前海洋波涛汹涌地向岸边推进，闪烁着点点荧光，宛如铺满宝石的白色地毯。海浪一层层地朝着岸边涌来，有的温柔抚摸着，有的猛烈拍击着岸边的岩石。每一次波浪的撞击，都如同一场音乐会的高潮，激起的浪花飞溅，溅起的水珠在空中画出优美的弧线。近岸的岩石嶙峋奇特，这些岩石经历了无数年的风雨洗礼，海水打在岩石上，瞬间激起的浪花翻腾，白色的泡沫似乎在这一刹那凝固，形成了壮观的图像。海波浪与岸边岩石，这美丽的自然景象总是令人心醉神迷，仿佛大自然在进行一场壮美的交响乐，每一个音符都散发着无尽的魅力。这幅海波浪与岸边岩石的景象，不仅展示了大自然的壮丽与和谐，也让我们感受到生命的诗意与美好。每一次与之相遇，都是一场心灵的洗涤与升华。